这班车次不只在平常日不会出现，连假时也不一定会行驶，堪称花东最捉摸不定的车次。而且这班车从花莲到台北只停松山一站，票价甚至只要340元啊！今天我们搭乘的车次，就是在6月的改点后，只有在中秋节的时候才有行驶的814团体莒光号列车。车次资讯可以按下暂停键，参考现在这个附图。这个停站数以莒光号的标准来说，真的蛮不错的呢。而我们今天则会搭乘松山到树林这一段，简单做个短旅程的体验。那在出发前呢，提醒大家一定要开启 CC 字幕，不然就看不到字幕咯。话不多说，我们马上出发去见识这班特别的莒光号吧。好的，各位，那我们今天来到松山车站，也要搭乘814的团体列车啦。这班团体列车呢是用折叠门莒光号来营运的，所以很值得记录啊。现在离开的这班车是235次自强号，这班自强号的停站数超级多啊。列车宾客前进站的是21点09分，开往树林的814次团体莒光号。本列车由终于进站啦！这就是我们今天要坐的车了。814还有一个特别的1B 车厢，等等再来介绍它的用途。我们先上车吧。车门呢要自己手动开关。现在的莒光号已经没有这种体验了呢。换个镜头给大家看一下1A 车厢。这些 A、B、C 的车厢是少见的两铁车厢。简单来说，就是你可以跟你自己的脚踏车坐同一节车。对喜欢骑脚踏车旅游的人来说，蛮方便的哦。看完了两铁车厢，我们就赶紧回到我们的位置坐吧。今天坐的位置是2车41号，刚好是靠窗的座位，赞啦！老莒光号车厢的座位坐起来真的很舒适。接下来就让我简单的介绍一下814的内装吧。今天搭乘的814座位是标准的2+2排列，相信大家也注意到了814的内装看起来很有年代感了。毕竟老莒光车厢已经营运40几年了。虽然如此，老莒光座椅的舒适度还是非常优秀的。我来给大家看优秀在哪里。首先是这个超赞的椅背，它有一个小靠枕，当你靠上去时，脖子可以完整的被支撑着，就像小枕头一样，超级赞的啊！再来给大家看一下座椅的倾斜角度，可以压到蛮后面的，搭配那个小靠枕，哇塞，真的超赞的啊！可以好好的睡觉了呢。最后给大家看一下老莒光号的踏板，大家可能不太知道怎么用，其实只要踢一下旁边的凸起物，踏板就翻过来啦，往上推一下就可以推高一点，这样踩起来就比较舒服咯。看完座位，我们就照惯例去看一下814的厕所啦。其实厕所就是很台铁风啦，有勾扎比的感觉。不知不觉我们就抵达台北车站了。对面要准备离开的车就是刚刚的235次自强号。趁着大部分旅客都下车的时间，带大家去看个特别的地方。没错，就是列车的尾端，这可是莒光号才会有的体验呢。从这个视角看出去，风景蛮不一样的，也算是个蛮特别的体验的。回到最后，刚刚好通过万华车站。虽然万华车站是1等站，但大部分的对号列车都会直接通过。哎呀，老莒光号车厢坐起来太舒服了，真的坐着坐着就会想睡觉了。在这个夜色下，我们就继续来聊聊814的事吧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好奇，今天我们搭乘的814明明是莒光号，但为什么我一直叫它是团体列车呢？没错，这班车跟我们上次搭的314是一样的。这种团体列车就是优先开放给11人以上的团体，例如学校啊、公司等等去申请的。团体列车最大的优点就是适合一群人搭火车出去玩，可以优先订票，座位也不会被拆散。加上团体列车的停靠站很少，又不发售无座票，很适合想要舒舒服服去旅游的团体啊。像是我们上次在314看到的国小校外教学，他们就是利用团体列车的例子。OK， 看来我们已经抵达树林站了，可以准备下车喽。
开门，哇，失败。旁边是刚刚在台北遇到的2354，准备要回送车库了。给大家从外面看一下两铁车厢的内装，除了有脚踏车架以外，也有一些座椅，座椅也是老许光款的。两铁车厢还有无接化自动门呢。刚好有一班自强号进站了，车上的灯光映照在莒光号的车头上，这个景象蛮有一番风情的啊。话说旁边来了一班普悠玛号，树林站顿时变得很热闹呢。在列车临走时，我们就来总结一下814次3个有特色的点吧。第一个是座位，老莒光号座位的舒适度还是很优秀的，坐着坐着很容易就睡着了呢，只可惜现在没有机会做到了。第二个是停靠站，814次的停靠站快要媲美像441次、408次等等那种直达车了，而且不发售无座票，车厢内会比较清静一点。第三个是两铁车厢，我认为这个点单车族应该会很有兴趣。如果是喜欢带着单车去旅游的人，两铁车厢真的会是不错的选择呢。以上就是814次3个有特色的点，814次也缓缓的驶入黑夜里，准备回库休息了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啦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不用按下喜欢以及订阅，这样才不会错过最新的影片咯。我是 Cutie Boy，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